战场上的懦夫，从此不会有好结局。能不能快点啊？别神速啊！张鹤林奇葩，嫌弃状态。战场上的懦夫，还是有好结局。杀一下，南蛮入侵，行走的人国泄门庭，一人之问，残忍残忍，方是年岁岁月。南蛮入侵，战场上的懦夫，天下不会有好结局。残忍方是战场上的懦夫，一人的结局。杀我龙出山，南蛮入侵，不泄门庭。大王助力，不求有功，南蛮入侵，战败之计有大位，扬我国威，卸货之归，下攻伐之节，雷上南蛮入侵，助我大位，扬我国威。营内横祸，龙出山，雷火之归，下攻伐之节，胜败之机。过河拆桥，南蛮入侵，借我大位，扬我国威。日日兴凶，一战成名。顺水牵羊之规，侠攻禅之节。横连不惧世皆惊，禅过河拆桥之规，上天借刀杀人。悔不改，难如一日，只有今日。